知道了正方体的展开图长什么样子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来求它的表面积咯。像这个题目，有一个边长为7公分的正方体，请问它的表面积是多少平方公分呢？好，像我们之前提的表面积，其实就是这个形体当中，它在外面能够被我们看得见、摸得着的部分，它的面积就是表面积。好，那我们知道正方体有六个面，它的展开图可以画成这个样子，对不对？那这六个面，每一个面都是边长7公分的正方形，也就是这六个面之间会互相全等。好，那全等代表的意思就是它们每一个图形面积都会一样哦。因此啊，这个正方体它的表面积就是其中一个面的面积的6倍。那其中一个面的面积要怎么算呢？正方形的面积是不是边长乘以边长，就是7乘以7，对不对？7公分乘以7公分，再乘以6倍。好，这是一个面的面积，乘以六之后就是六个面的面积，也就是这个正方体的表面积喽。那这边乘出来，我们可以用直式算一下，七乘七是49嘛，49再乘以六，好是多少呢？六九五十四会进五，对不对？六四24，24再加五会变成294，所以算出来答案是294平方公分。这个是正方体表面积的算法。